车行天下，智行未来，我是你们的汽车小霸王小静静。今天很荣幸为大家介绍这款东风4乘2垃圾车，危险警示灯亮起，与人安全，与己方便。该车配备前后雾灯，无论烟雨氤氲、清晨小雾、夜深人静，照亮前行的路。收音机具有永久存台功能，您心中的经典永不消散。更有 SD 和 USB 接口，硬核实力，音乐播放不容小觑。该车配备冷暖空调，气量十足，无论酷暑，无论严寒，为您遮风挡雪，给您清爽清凉。空调旋钮控制，蓝色吹自然风，按钮制冷，红色吹暖风，4档风速，内外循环，玻璃加热，更有4种风向。世间冷暖，生活艰难，至少在驾驶室里让您有360度的关怀。性能助力，气垫喇叭一键切换。该车更配备有排气制动。冰雪凝结，泥水浑浊，超长下坡，在极端条件下给您多一些安全保障。工作很辛苦，安全第一。您的家人和孩子还在翘首盼着您回家，取力器利用发动机功率进行垃圾清运操作。该车为有吸烟习惯的朋友配备了点烟器。操作前面板简洁明了，一目了然，方便您的使用。登高见远，顺风文章。君子性非异也，善假于物也。东风4乘2垃圾车是您不二的选择。